VYSC 团队，我们现在要跳的是 TT， 但我们今天有个小活动哦，只要你留言一次，我们就捐50块到，我们就捐50块到云林的家福中心，这样就可以帮助更多的人。现在我们要跳 TT 了，祝大家吉祥如意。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